草不使君子，是名琉球子。气味甘温无毒，主治小儿脾肝，用使君子、芦荟等分为末，每服一钱，米汤送下，小儿脾快腹大，肌瘦而黄，渐成肝疾，用使君子人三钱，木鳖子人五钱，共研为末，滴水做成丸子，如龙眼大，每取一丸，放入一个破了顶的鸡蛋中，饭上蒸熟，空心服，蛔虫病，用使君子为末。五更时以米汤调服一钱，小儿虚肿，头面阴囊都有浮肿，用使君子一两，去咳，加蜜五钱制制药。盐细，每服一钱，饭后服，米汤送下。虫牙疼痛，有使君子煎汤平嗽。